出事情了，出大事情了，叫碰到叫了。落雨了，当阳了，小白辣子开胃了，开胃了，落雨了，当阳了，小白辣子开胃了，开胃了。早晨八点，龙哥起床。那么今天呢是一个下雨天，真是哀哀叫碰到哀哀叫了。那怎么办呢？也没办法，既然下雨天就下雨天吧。那下雨天的话，去看楼盘的话，那个大宅院啊，就是光线的问题很难琢磨，因为有阳光的时候呢，才能知道这间屋子它的那个透光度以及阳光照射度啊是非常有讲究的啊。那么龙哥一会儿呢，差不多在9:30左右啊，吃完早餐之后呢，我就出发了。那一会儿呢，我就为大家去拍摄，好不好？希望大家多多的弹幕支持一下，然后鼓励一下啊，那个发发留言啊，看看龙哥是否应该考虑一下这个宅子。这个宅子真大，真大，对于我来说的话应该够了啊。具体怎么样也要到现场去看啊。那今天这个视频，早晨这个视频就作为一个预告，那么正片呢有可能会明天发送给大家，因为回来之后我相信已经很晚了，因为我可能今天还要回一次公寓，公寓里面我要去拿一点东西啊，顺道在市中心吃个饭。吃饭的视频今天有可能不拍啊，不拍，就有也有可能一扫而过啊，好吧，那请大家多多谅解啊。那咱们这个明天见吧，好不好啊？分享生活是一种快乐，我是龙哥，感谢关注每日动画，我们明天见。这位，同志们，这位了啊，再见啊。